天天再拍一遍，没问题吧？啊，像这种效果出来，基本上咱这儿，你像这儿间隔的有点远，嗯，中间有，间隔再近一点，这走的有点慢，你看这儿走的基本上是均匀的，嗯，是吧？一下，然后再走一遍。好了，这种效果还可以。最好喷的时候啊，你前面吐的东西弄起来，它往回反浆。这不是插圈了吗？你跟我这个意思啊。看看咱们的喷涂机，砂浆，喷砂浆的机器，看看咱们的。工地几个老总非常认可。好，你不能一。